我现在面前的是苹果刚刚发布的全新的 iPad mini 7啊，官方名字呢叫做 iPad mini A17 Pro。从今年开始，以后 iPad 就以芯片来命名了，我们就不用盲盒开箱了，我们指哪儿打哪儿，先开这个吧。哎。mini 这个小尺寸还是感觉非常好啊，编织的双 USB-C 数据线，有一个20瓦的充电插头，1、2、3，当当。哎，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今年的星光色，仅从颜色上观看，这两款星光色呢，应该是几乎没有差别。只有一个改变啊，就之前 iPad mini 6这里写的是 iPad， 而到了第7代改成了 iPad mini。有一些同学比较关注 iPad mini 6的 Smart Cover 能不能在7上正常使用，我给大家测试一下啊。可以正常使用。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个人最喜欢的这个紫色。哎，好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紫色啊。哎，哇，还是很好看啊。紫色这款我很喜欢，而且大家注意啊，紫色这款呢是一个蜂窝数据版本的，所以我们能够看到它上边和下边多了2条天线。这个是 iPad Air 6的紫色，这个是 iPad mini 7的紫色，完全相同，非常好看。这个紫色今年我非常喜欢。再给大家在不同的角度看一下这款紫色的 iPad mini 7。然后，那么我们来看一看今年应该是另一个非常受大家欢迎的那个浅蓝色。哎，浅蓝色这个版本呢，如果放在往年，我会认为这个颜色很好看，但是对不起，今年有一个我更喜欢的紫色，我无论如何都觉得紫色更好看啊。当然，我把它们两个放在一起给大家做一个对比，大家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就好。我个人目前真机拿在手里的一个推荐当然是紫色了。那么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黑色。哎，这个不是黑色，这应该是很深空灰的一个灰色。官方的名字就叫 Space Gray， 就是深空灰。左侧是深空灰，右边是星光色。星光色呢就是银色之中加入了一点点淡金色啊。深空灰呢就是深空灰。然后我现在呢把今年的4款配色都并列的摆在这边，给大家一一看一下。总体来说，我觉得紫色还是当之无愧的，非常好看的一款产品。第二个推荐蓝色，第3个推荐星光色。星光色我用了3年，其实非常非常满意啊，只不过是今年看这个紫色更心动了。然后在这个位置还拿了2款，现在叫 Smart Folio， 跟这个紫色很搭配的这样一款颜色，放在这里，正常吸附。这就是紫色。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个人很喜欢的这个官方名字叫什么颜色，我给大家看一下，没有找到这个颜色的名字，好像叫什么鼠尾草绿，对不对？好像是这么个名字。这个颜色是我喜欢的，我看看这个颜色和紫色的搭不搭啊？就它了。因为时间太紧张了，所以说这期视频呢，我们就是以开箱加上购买指南分享来进行啊。开箱我们已经看完产品了，接下来我来说一下购买指南。我们先说一说 mini 7升级在哪儿，再回答大家关注的5个问题啊。首先我们来说升级，升级部分呢，其实和 Air 5升级到 Air 6它的那个是完全一致的节奏。首先芯片升级到 A17 Pro 芯片，这就是 iPhone 15 Pro 的那款芯片，核心呢是为了支持 Apple 智能，也就是 Apple Intelligence。这一次内存升级到了8GB， 但是我跟大家说啊 ，iPad 你不用太关注内存，因为苹果优化的 App Store， 即使是3年前的 iPad mini 6，完全不会卡顿，一屏多任务也可以完全的轻松搞定。这一次芯片升级核心就是为了兼容 Apple 智能。当然了，现在 Apple 智能还没有正式上线啊，所以说这个部分呢，对大家来说感知不强啊，也不能说不强，就是没有感知。所以如果你本身正在使用 iPad mini 6，那么日常体验应该差别会非常小。第二个升级支持 Apple Pencil Pro 了，新增了旋转笔触以及那个震动马达的反馈啊，那个马达反馈还是挺有意思的。这个呢就是和 iPad Pro 和 iPad Air 相同，因为侧边的磁铁结构改变了，所以说没有办法兼容2代的 Apple Pencil。从我自己的使用体验来看呢，如果你是要为了绘画的话，那么 iPad mini 它这个屏幕啊其实是有一些局促的。如果你是奔着绘画功能而来，其实我会更推荐你优先选择 iPad Air。9月新学期返校活动的时候，买 iPad Air 是直接赠送一个 Apple Pencil Pro 的，免费。如果你只是想写字或者记笔记，
就是把 mini 作为一个笔记本儿，那么第三方100块钱的手写笔完全够用了。第三个升级，存储翻倍，存储对于 mini 要比 iPad Pro 和 iPad Air 都更重要，因为 mini 它的便携性，所以说经常会出现在高铁呀、飞机呀这样的使用场景中。而这两个场景呢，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你很难在线去观看高清视频，所以一旦出差，我就会把我的 mini 里边拽各种视频啊、电影啊、电视剧啊，加上各种之前装的漫画啊、杂志啊，256GB 版本对我来说真的就是不够用啊！我真的是缝缝补补又3年，删删减减又3年。而这一次高配版增加了512GB 版本，标准版从之前的64翻倍来到128GB，所以无论你是入手标准版，还是说对存储有更高需求的用户，都能够找到自己满意的版本了。这3个升级点是不是就和 iPad Air 6它的升级点完全相同，甚至这2个系列的颜色都完全相同？应该就是一起在5月份发布的。那么接下来我来回答大家几个很关注的购买问题。第一个，果冻屏是否还存在呢？果冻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 iPad mini 6上啊，如果我们竖向刷屏幕啊，就横向没有问题。如果竖向刷的话，如果你上下来回滑动屏幕，会发现屏幕的左侧和右侧啊，它会有一点点不同步，就像果冻一样，咚咚的那种感觉。好了，我现在左边这个呢是 iPad mini 6，右边呢是 iPad mini 7。然后大家可以先看一下 mini 6上的果冻屏大概是一个什么效果啊？我现在上下去滑动这个微博，哎，能看到吗？就是而且你如果你正常刷的话，它其实不明显，就你正常一条往上一条往下刷是没有问题的。只有在你这种上下来回这样搓屏的时候，会出现大家看这个顾中医老师他的这一条，你就会感觉这个屏幕呢会有一点点这样来回动的感觉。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同样的幅度去刷 mini 7，我目测应该是这个问题好了很多，应该是这个情况有很明显的缓解。但是可能多多少少还有一点点吧，我觉得是多多少少有一点点。关于果冻屏这个问题，我个人的评价，数码发烧友他们会关注的比较多一些，但是对于普通用户日常使用是几乎可以忽略不计的。这一点我相信很多在使用 iPad mini 2年3年的用户应该会同意我的观点。第二个大家关注的问题啊，就是 Air 和 mini 哪一个更适合我呢？这俩其实相对来说就比较好选择了。Air 它作为一个全尺寸的 iPad， 应该说可以作为生产力工具，就是打字、绘画、剪辑兼具的娱乐性和创造力。但是缺点就是它不那么便携，特别是高铁、飞机那个小饭桌啊，吃饭的时候你很难说在吃饭饭菜的同时旁边再摆一个 iPad。而 mini 呢？生产力的场景并不是它的优势，它屏幕小啊，画画受限，没有键盘输入受限，分屏也不适合同时打开，比如说像 Word 啊、Excel 啊这种 Office 软件。mini 它的优势呢就在于便携，同时拥有像书本一样的阅读体验。所以，如果你想打字、你想绘画、想剪辑，你就选 Air；你想看书、看杂志、看视频、出差随身携带，你就选择 mini。第4个问题。eSIM 版本是否值得购买呢？我推荐2类用户可以优先选择 eSIM。第一类呢，就是把 mini 当做是一个游戏机啊，玩王者荣耀啊，玩原神呢，走到哪儿你都需要实时联网的这类用户可以考虑 eSIM。第2类用户呢，就是特别喜欢长时间在线看视频的这样的用户。除了以上2类用户，普通用户我都不推荐 eSIM 版本。大部分需要 mini 连接蜂窝数据的场景，手机都能够完成。所以如果你有多了这1000块的预算，我其实个人会建议你增加到存储上。另外呢，需要说明，目前 eSIM 呢还仅限于联通用户使用，它要给你创建一个新的 eSIM 手机号啊，和你的主号是不同的，但是缴费是要通过主号来进行的。第5个问题，128GB 到底够不够用啊？2个前提啊，第一个就是你别在 iPad 上同步你手机上的相册啊，另一个就是别大量存储视频。你满足这2个前提，128GB 完全够用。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自己使用了3年的 mini 6啊，我就是属于没有同步 iPhone 上的照片，所以说现在照片只有20几个 G， 我那个 iPhone 上有500多个 G， 但是我存储了非常多的视频、漫画、杂志。目前256GB 版本大家能看到吗？使用了213GB， 其中视频的部分加起来一共消耗了89GB 左右啊。就如果你不存储离线视频，那么
平板应该会使用126GB 左右啊，所以说128GB 是一个相对够用的一个版本。第6个问题，这什么时候买 iPad mini 是一个很合适的时间点？目前来看呢，最合适的就是双11啊，电商平台啊，它有一个560块钱的消费券啊，好像我看网上有分享，深圳好像单独有一个600块的电子补贴，是不是这么个东西，对不对？好像3399就能拿下。这里需要注意啊，就是 mini 它是不参加新学期返校活动的，所以说哪怕你等到了明年9月。它也不会像 iPad Air 一样啊，去赠送你一个 Apple Pencil Pro。以上就是在 iPad 正式上市前，我先给大家做的一个开箱以及购买指南。iPad mini 是一款不能用硬件参数去衡量的产品。这个小家伙它的强悍之处就在于它在许许多多的使用场景中无法被替代。其实，在过去的3年时间里，我真的带它走遍了全世界啊！其实有很多想和大家分享的体验，但是这个月实在是太忙了。我看看，下个月或者下下个月能不能空出时间，再和大家好好聊一聊我是如何使用 iPad mini 的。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周文泽，我们下个视频再见。